板，一堆人更新 iOS 26，但为什么我的最新版本是停在18.5啊？你要先确定你的手机有资源呢。13应该有啊。有啊，这次有支援 iOS 16的机型图像。先看看你的手机有没有资源吧。再来第二个，如果你今天真的要更新 iOS 26的话，首先你必须去 App Store 里面下载一个 APP， 在搜寻的页面找到 Apple 开发者工具，把它下载下来。下载好之后，把它打开，当然它就会有一堆使用条款，记得都一定要按同意。接着在右下角倒数第二个账户这个地方，输入你的 Apple ID 账号跟密码。登录好了之后，按下右下角的同意。进来了之后呢，回到你的设定，稍微退出去，然后再点开这个软体更新。接着你就看到你这边有个 Beta 版更新项目，这时候点进去，你就发现你有 iOS 26 Beta 版可以去做下载。按下去再退回之后，就有一个可以下载的选项啦。那为什么我无法下载？你就空间太少啊，至少要20GB 耶。所以其实蛮大的。对啊，它这次这个新系统是完整的系统，所以容量非常的大，各位一定要至少要清理好20GB 的空间出来哦。讲到这边，超宇还是要特别提醒一下各位，除非你真的很想体验这个 iOS 26，不然我真的完全不建议现在下载，因为现在的 bug 真的是太多了。有一些 bug 它可以在下一个版本得到修复，有的 bug 可能要等到9月份才有办法得到修复。那你可能会想问我说，那我用不好我就退回去18系统不就得了？没那么简单。如果你今天要退回去的话，你得把整个手机全部都重换，重新刷机，这代表什么？你的资料会不见，你得先备份、重刷再还原，非常的麻烦。所以请各位下手前一定要三思啊！看完影片你们都学会怎么样更新 iOS 26了吗？有遇到什么问题吗？底下留言我来帮你解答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帮你忙。